在快节奏的城市生活里，你逐渐被繁重的工作、被枯燥的家务捆绑。你想改变，想找到新的生活方式，从心力交瘁的职场，从索然无味的家务中解放，找到你的乐趣，勇敢唱一首。歌声是你新的起点，你在音乐中释放着压力，在直播里找到新的价值，将烦恼抛诸脑后。你就是你，为自己而活。美声让世界声音更美。